刚才说了，中医对于慢性咳嗽的治疗的话，疗效是非常好的，啊，另外一个就是它也不需要做过多的一个检查啊，临床上我们根据孩子的一个症状和临床表现啊来进行辩证的一个分型、辩证的一个治疗，啊，就是比如这个胃食管反流吧，啊，你这个西医的话，你如果你就是没有检查出来，你单纯的用其他，比如用过敏性咳嗽或者用上呼吸道咳嗽综合征的治疗方法，你来治疗这个，你肯定效果不好啊。但是在中医的话，它是一个辩证治疗啊。我们其实早在《黄帝内经》中就说过啊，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所以说咳嗽不光是肺脏的问题。啊，也有一个就是咳嗽在于肺，关乎胃啊，说明我们早早的就是对这个就是胃的，就是脾胃功能不好引起的咳嗽，我们也有早早的有记载啊，也有相应的一些治疗的方法。所以的话，我们在临床上疗效的确是非常好的啊，我们可以配合我们的一些中医的一些外治法啊，比如我们的穴位贴敷啊，对于慢性咳嗽的话，有时候给背上啊可以走个挂、刮个痧啊，都可以，疗效都是非常好的。